个故事没有唱完的时候，春夏秋冬只要和你一起走，每一个镜头都是真的感动。还在中法随口几句完美合音，加上熟悉旋律，就让歌迷听得入迷。这美声是蜜雪薇琪回来了。跟 Helen 这一次讨论一个拍起来的感觉，然后他们聊着呢。一连三套造型，暌违16年，蜜雪薇琪合体宣布推新专辑。光是释出拍摄花絮，已经掀起网友满满回忆杀。我们要拍展示了，哎，对哈，开始有点真的。真的是吃完便当的好朋友。我终于用力往前冲，却看到那个路口，原来那是你的梦，梦里面并没有我。2004年出道的两人唱红《独立》《1001夜》等歌曲，近年也合体在网络翻唱，成为人妻人母后再回归出击。好久没听见的歌声，还有他们。我回来了，我还记得，我们用音乐记录着谁的青春，谁的快乐，被我们写成一首歌。暌违15年，男权妈妈二代成员完全体 Zara、张杰、弹头宇豪及一代的巨炮 Gary 重聚出单曲，还出现香草拔步旋律，网友直呼是8年级生的回忆。说爱他，我也爱他，那不行，没关系，就让你去吧。Lara 透露配唱时感受到彼此更有默契更成熟，张杰说希望接下来办演唱会合体再唱牡丹江下雨天等，这回新歌唱着这些年经历，歌迷跟着感动。 TVBS 新闻上面郑宏婷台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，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